这个是我二大娘家。看这小院好不？这长得老了，这花。你就是种完哈，要10天不回来，长得都可快，都得老，都吃不上了。对，离得近，晚上开车回来取点菜行。你瞅这茼蒿，这茼蒿这小花开挺好看的，这茼蒿菜这开的。自己家的水井，这小苹果结的，这个小院子怎么样？也好几年不住人了，偶尔回来。这小软藻结的还挺招人稀罕的。这边是葡萄架，这边是屋后菜园子，这小院干净利整，看这葡萄结，就是在门口出来，门口地方不算大，上边白车那个那边就是我家，就是这边，今天晚上的消费太好了，家家都是翻盖的大瓦房。主要是白瞎这个地方了，现在被这个矿山弄的，等我们搬走之后，这些房子都得用铲车把它勾坏，白瞎了。这个地方太养人了，特别适合居住。小河沟的水多清凉，看，夏天都在这烧烤。这棵树我小时候就有。多粗？得有30多年了。